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薇，我现在在四川南充。今天我就要把我房车开到成都去维修，也不是什么大的维修，我就是把一些小细节的地方恢复原样吧。因为这个车很快要把它卖掉了，我今天又把这些拿走了，又要搬到面包车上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一天能不能弄完。主要是这个窗这里要让他给我拆了，重新弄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小床的东西拿走了。还有这个画的背后，画背后之前是一个电视，这个床就把它留下，但是我要把它这样包着裹着，这样已经搬空了。我要叫他们给我调一下采暖。这房子停了好久了，1个月了吧？对，从我几号还是10号到的南充，就上个月，整整停了1个月在家，没走。我要去成都这里呢，要3个小时车程，加上我在路上走走停停的话，4个小时吧。我本来昨天就出发的，但是昨天我这个房车在成都是限号，所以就今天去，到了应该都下午3点多了吧。如果修得快的话，我就修好了开着房车回南充；如果慢的话，我就先动车回到南充。马上就上高速了，顺庆收费站。微信吗？微信嘛，好的吧？330。买了个饼干、咖啡。330。我现在要把灰水箱放干了再走。美丽的南充服务区，你看这南充服务区还是5星服务区，可以停那么多车。我要守着它，因为我这个停车位乱停了哈，担心要给别人让车。现在接着出发，我刚刚查了一下保险单啊，发现昨天已经就到期了，就等于说今天14号嘛就脱保了这下我都不敢开快了，就是我的第3者险就没有了，1分都没有。之前是200万，还有车损险啊、不计免赔什么的但是我这个交强险是到下个月到期的，就我现在是没有3者险。今天要慢慢的到成都去，还要把保险给买了明天就生效，所以现在去成都我都是慢慢的开吧，就80的速度，跟前车多保持一点距离。这个发动机故障灯又亮了，希望今天不要摆在路上啊！因为上次就是这个原因，一直都没有得到维修啊，就是说的是国庆节后，但 4S 店一直都没有给我打电话。我这个车原因就是发动机那个水泵没有换，就是说它那个水流通的不好，还是怎么没法给那个发动机降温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所以说导致开久了它就会好像踩油门它都不行，开得心慌慌。现在还有190多公里才到成都了，到了成都把车先放到那里，立马就先去买保险。太恐怖了，我刚好超这个车，就这个白车它都跑不动的，我一超它后面一路的车，没想到走不动了。这房车跑热了就是这样。
我现在是自动挡模式，你看我这个油门踩到底了，上不去，3000转都上不去，看嘛。然后这个速度哎，整50都整了半天都上不去啊！哎，这一到下坡就正常了。今天没法超车了，再也不敢超车了。刚才一超车把我给超怕了，而且还是在平路上超车，刚好一超过去就有一个坡，就一点点坡，它就整不动了。马上要出高速了，还有1公里多。出了高速还要走50分钟才到达目的地。我把车已经开到这里停着了，明天就开始维修我的车了。现在我要去买保险了，要去店里面买，因为这个是特种车，房车是特种车，他说电子保单不好买，就要去实体店。叫了个滴滴，12分钟到这里。这边好难打车啊！这边太拥堵了，在这里等吧。希望去到保险公司没有下班。等还是不等？还是你走远些？还是我来接你？接3个水子。对，这个位置是有点堵。啊，其实我们能改得很近，但是就像你这跨线桥改到起的，晓得不？主要是现在太堵了。你看我你那面的水子，我就方便得多，晓得不？好，我下次走到大马路上再那个叫车，好嘛，那我给取消嘛。好，要得，不好意思，确实这块东西不好走的，嘎。好，这个位置太堵了，叫了滴滴，他都不好来，因为我刚刚进来也是弄了好久，现在已经5点了。我在想去到那边可能也快下班了，所以说今天就算了，就不去了。我就准备在房子里面剪一下视频，剪完了看附近找点吃的，还是说就吃个泡面，就在房车上住吧。还好这个没有全部收掉，还留了一手，这样晚上可以在这里睡。好吧，剪视频，把今天作业完成。明天去买了保险，后天生效，看后天能不能回去吧。不知道明天一天能不能把我这个弄完。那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